兄弟们，端午快乐啊！我今年端午节又是来地里面干活了。看一下这串果子，看啦，这果子现在准备变色了啊！再过1-2周的话，就全部变成红色，就很漂亮。你看这一串啊，这一串的话，现在大概有20来斤了。这段时间的话，因为这个龙舟水啊，降水，我们广西这边降雨很多啊。你看，这个下雨多的话，就出现了一个情况，就是在沙漠那边极少出现了，就是降雨多了以后呢，这个果子啊，它就容易开裂它吸收那个水分多了以后啊，它果子就会裂开嘛。我们看一下这个，看到吗？看吗？裂果它一边那个根系吸收水分上来，然后的话一边那个外面又雨都淋到那个果子上面，然后就裂开了，很可惜啊，马上就要成熟了现在准备转色期间，所以说我们现在光倒带这个套这个网带，光倒带是不够的，倒带只能够防虫防小鸟，这雨水它是防不住的。那我们还需要做什么呢？就是要在这个套带上面再加一层那个牛皮纸，看到吗？看到这个是防雨的，然后我们一层倒带了以后，然后这个牛皮纸再倒一层，然后就是防水雨水淋到这个果子然后就造成裂果这种情况看那么大的一个果坏了，很可惜你看一下这个果子你看果子好大了看那个果子这个籽，看这个籽还是白色的看它这个籽，看到还没有完全成熟。我们现在刚刚进入转色期转色期以后就是这个糖度就开始积累了糖度那颗是大母龙，转色期了以后会变成红色的，很漂亮。看这是另外一颗，这个是逆光棍。这一颗的话，开花结果比大母龙要晚，不过呢，它有一个优势，就是它开花晚的时候那个气温回升比较多，然后它的话授粉率就很高。你看这一大串，都比那个大母龙集中看这个逆光棍一共留了5串。好了，干活，等下又下雨了，我就回不去了。今天就到这里了。
我们